肺不好最怕缺水，经常咳嗽的人一定要多注意这5个饮水习惯。在探索健康之道的旅程中，肺部健康无疑是我们不可忽视的重要环节。肺作为我们呼吸的中枢，其健康状况直接影响到我们的生活质量。然而，许多人可能并未意识到，肺部健康与我们日常的饮水习惯息息相关。特别是对于那些经常遭受咳嗽困扰的人来说，正确的饮水习惯更是维护肺部健康的基石。在这部影片中，我们将深入探讨5个关键的饮水习惯。这些习惯对于保护我们的肺部健康至关重要。从保持规律的饮水节奏到选择适宜的饮品，每一个细节都可能成为我们肺部健康的守护者。让我们一起开启这段旅程，了解如何通过日常的饮水习惯，全面守护我们的肺部健康，让每一次呼吸都更加清新和自在。1. 肺不好最怕缺水，经常咳嗽的人一定要多注意这5个饮水习惯。喝水这个简单的日常行为，对维持我们的身体健康有着不可替代的作用。尤其对于那些经常咳嗽、容易感冒或者患有慢性呼吸系统疾病的朋友们来说，合理的饮水习惯更是至关重要。肺部其实是非常脆弱的，它需要保持适当的湿润度，才能有效的执行其功能。如果身体缺乏足够的水分，肺部的黏膜就会变得干燥，这不仅增加了感染的风险，还可能导致呼吸道分泌物变得粘稠，难以排出。长期缺水可能会引发慢性咳嗽、支气管炎等呼吸系统疾病，严重影响我们的生活质量。对于经常咳嗽的人来说，保持充足的水分摄入显得尤为重要。适量的饮水不仅可以帮助稀释痰液，使其更容易咳出，从而缓解咳嗽症状，还能帮助保持呼吸道的湿润，减少外界刺激，缓解咳嗽的冲动。此外，充足的水分摄入还能促进身体的新陈代谢，帮助排出体内的废物和毒素，进一步维护肺部健康。那么，我们应该如何正确的饮水呢？下面就具体来分析一下。1. 保持规律饮水。规律饮水对于肺部健康至关重要，建议每天至少喝8杯水，平均每小时喝1杯。可以设置手机提醒，或者在桌上放一个大水杯，时刻提醒自己喝水。这种习惯不仅有助于保持身体的水分平衡，还能促进新陈代谢，帮助体内毒素排出。特别是在早晨起床后和睡前，一定要记得喝水。早晨喝水可以补充夜间流失的水分，帮助肺部和呼吸道恢复湿润。睡前适量喝水则可以预防夜间口干，减少咳嗽的发生。此外，保持规律饮水还能帮助维持体温，减少因脱水引起的疲劳和头痛。因此，无论多忙，都要确保有规律的饮水习惯。2. 选择温和的饮品。对于经常咳嗽的人来说，饮品的温度和性质也很重要。尽量避免冰冷或过热的饮品，因为这些可能会刺激呼吸道，加重咳嗽症状。最好选择温和的饮品，如温水、淡茶等。温水是最理想的选择，它能够很好的被身体吸收，不会对肺部造成刺激。如果想要增加一些口感，可以在温水中加入少量蜂蜜或柠檬片。蜂蜜具有天然的抗菌消炎作用，而柠檬富含维生素 C， 可以增强免疫力。此外，一些中药茶也对缓解咳嗽有帮助。罗汉果茶、菊花茶、金银花茶等都有清热解毒、润肺止咳的功效。不过，在饮用这些茶饮时要注意适量，过量饮用可能会影响睡眠或造成其他不适。选择温和的饮品，不仅能够保护肺部，还能提供身体所需的营养和舒缓咳嗽。3. 避免含糖饮料和酒精。虽然含糖饮料和酒精可能会让人感到一时的愉悦，但对于经常咳嗽的人来说，这些饮品可能会适得其反。含糖饮料不仅不能有效补水，还可能会增加体内炎症，加重咳嗽症状。而酒精则会导致脱水，使呼吸道黏膜变得更加干燥，加重咳嗽。如果实在想喝点有味道的饮品，可以选择无糖的果茶或者稀释的果汁。这些饮品既能满足口感需求，又不会对肺部造成额外负担。但要注意，即使是这些相对健康的饮品，也不要过量饮用，最好还是以白水为主。此外，含糖饮料和酒精还可能影响食欲，导致营养不良，进一步影响肺部健康。因此，
为了肺部健康，最好避免这些饮品。4. 注意饮水时机，饮水的时机也很重要。一般来说，应该避免在餐前大量饮水，因为这可能会稀释胃酸，影响消化。最好在2餐之间或者餐后半小时左右补充水分。对于经常咳嗽的人来说，在感到咳嗽症状加重时，可以立即喝一些温水，这样可以及时湿润呼吸道，缓解咳嗽刺激。在运动前后也要注意补充水分，因为运动会加快身体水分的流失。及时补水可以预防呼吸道干燥引起的咳嗽。此外，饮水时机的选择还应考虑到个人的生活习惯和身体状况。例如，有些人可能在下午感到口渴，这时适量饮水可以帮助缓解口渴，同时保持身体的水分平衡。总之，注意饮水时机可以帮助我们更好的保持身体健康，尤其是对于肺部健康至关重要。5. 保持室内空气湿润。除了直接饮水，保持室内空气湿润也是一种间接的饮水方式。干燥的空气会加速呼吸道水分的流失，加重咳嗽症状。可以使用加湿器来增加室内湿度，特别是在冬季或者使用空调的环境下。不过，使用加湿器时要注意控制湿度，保持在 40% 至 60% 之间为宜。过高的湿度可能会滋生霉菌和细菌，反而不利于呼吸道健康。要定期清洗加湿器，防止细菌滋生。此外，保持室内空气湿润还可以通过种植室内植物来实现。许多植物如蜘蛛植物、和平百合等都能释放水分，增加室内湿度。同时，避免使用过于强力的暖气或空调，因为这些设备可能会过度干燥空气，对肺部健康不利。通过这些方法，我们可以创造一个更适宜的室内环境，有助于缓解咳嗽症状，保护肺部健康。通过这些饮水习惯的调整，不仅能够帮助缓解咳嗽症状，还能有效维护肺部健康，提高生活质量。记住，保持适当的水分摄入是维护健康的关键一步。2. 想要全面保护肺部健康，除了这5个饮水习惯，还有4个方面也值得注意。1. 饮水质量与饮食中的水分摄入。饮水的质量对我们的健康至关重要，我们应该选择干净、安全的水源。如果对自来水的质量有所担忧，可以使用净水器或购买矿泉水。同时，长期只喝纯净水可能不利于健康，因为纯净水中缺乏人体所需的矿物质。因此，我们应该寻求一个平衡，确保饮用水既安全又富含必要的矿物质。饮食中的水分摄入同样重要，多吃一些含水量高的水果和蔬菜，如西瓜、黄瓜、西红柿等，不仅可以补充水分，还能摄入丰富的维生素和矿物质，对肺部健康大有裨益。这些食物不仅能够提供必要的营养，还能帮助我们保持身体的水分平衡。此外，通过食物摄入水分，还能增加饮食的多样性，提高生活质量。2. 运动与饮水的平衡及饮水与药物的关系。适度的运动对肺部健康有很大好处，但运动时会加速水分流失，因此在运动前、中、后都要及时补充水分。运动前适量饮水可以预防运动中的脱水，运动中补充水分可以帮助维持身体的水分平衡，运动后补充水分则有助于恢复体力。这种平衡对于保持肺部健康和整体健康都至关重要。如果正在服用治疗咳嗽的药物，最好遵医嘱饮水。有些药物需要大量水分才能发挥最佳效果，而有些药物则需要控制水分摄入。在服药期间，最好向医生咨询适合的饮水方式，以确保药物能够发挥最佳效果，同时避免对肺部健康造成不良影响。3. 个性化饮水建议及避免过量饮水。对于老年人、孕妇或者患有某些慢性疾病的人，可能需要更加个性化的饮水建议。这些人群可能对水分的需求量和代谢能力有所不同，最好在医生的指导下制定适合自己的饮水计划。这样的个性化建议可以帮助他们更好地管理自己的健康，同时保护肺部免受疾病的困扰。虽然饮水对肺部健康很重要，但也不能过度。过量饮水可能会增加心脏和肾脏的负担，导致电解质失衡。一般来说，每天饮水量在 1.5 至2升左右比较合适，但具体还要根据个人的体重、活动量和气候条件来调整。
适量的饮水对于维持身体的水分平衡和肺部健康至关重要。4. 其他保护肺部健康的方法及重视饮水习惯。除了注意饮水习惯，还有一些其他方法可以帮助保护肺部健康。保持良好的生活作息，充足的睡眠可以帮助身体修复和恢复。戒烟限酒，避免吸入二手烟。定期进行有氧运动，增强心肺功能。保持良好的个人卫生习惯，勤洗手，预防呼吸道感染等。这些方法都有助于我们维护肺部健康，提高生活质量。对于肺部健康，特别是经常咳嗽的人来说，合理的饮水习惯至关重要。通过保持规律饮水，选择合适的饮品，避免刺激性饮料，注意饮水时机以及保持室内空气湿润等方式，我们可以有效的保护肺部健康，缓解咳嗽症状。需要强调的是，如果咳嗽症状持续时间较长或者伴有其他不适，还是应该及时就医，接受专业的诊断和治疗。咳嗽可能是多种疾病的症状，仅仅依靠调整饮水习惯可能无法解决根本问题。希望每个人都能重视自己的饮水习惯，为肺部健康保驾护航。健康的肺部是幸福生活的基础，而正确的饮水习惯则是呵护肺部健康的重要一环。让我们从现在开始关注自己的饮水习惯，为健康的肺部和美好的生活干杯。